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石鹿身长约42至52公分，展翅70至90公分，重量280至330公克。雌雄鸟同行，繁殖羽的头、颈、胸部为栗红色，并有不明显冠羽、飞羽，腹部为白色，背面有蓝黑色的梭羽，嘴喙黄褐色，尖端黑色，脚黄色。 石鹿主要于中国东北和华南繁殖，冬季会往南迁徙至中南半岛等的渡冬。石鹿在台湾为稀有的冬候鸟，在高平西出海口和屏东大鹏湾沿岸湿地都有机会和石鹿相遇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。 不要引诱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5日感恩。